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米塔世界。今天我们要前往佐贺县有名又充满历史的佐贺城以及吉野里历史公园走走看看。我们从佐贺站出发，步行大约35分钟后抵达佐贺城。途中会经过佐贺气球博物馆，不过因为在佐贺市停留的时间有限，我们没能进去参观，有点可惜。据说里面有展示关于热气球的构造与历史，在附近也会看到宝可梦的水沟盖哦。说回佐贺城，它建于1602年，是江户时代初期由郭岛家建造的，是当时佐贺藩的政治中心。佐贺城有个特别的地方，就是它是一座平城，也就是建在平地上的城堡。跟一般盖在山上的山城不同，平城在设计上更强调实用性。当时整座城池非常宏大，四周有护城河，也设有多座城门和防御设施。佐贺城在历史上曾多次遭遇火灾，1726年的一场大火烧毁了包含天守在内的大部分建筑。之后1835年又再度发生火灾，让城内设施损坏更加严重。最终在明治时代初期爆发佐贺之乱时，又因战火引发大规模火灾，使整座城几乎完全被摧毁。如今剩下虎之门和旭鲁幸存，也因此成为珍贵的历史遗迹。其中虎之门更被指定为日本的重要文化财。通过佐贺城的虎之门后，会看到有几个展示中的复制品或者模型的大炮。据说佐贺藩第10代藩主郭岛直政在1850年建造了反射炉，成功的铸造出日本第一门铁制大炮。现在看到的佐贺城本丸御殿是在2004年以木造工法重建的，还还原了当时城内的主要建筑，尤其是铺了约700片榻榻米的空间，空间非常宽敞，气氛安静，很适合慢慢观赏。馆内是免费参观，展示内容丰富，不只讲述郭岛家的历史，也能了解佐贺藩在幕时代如何引进西洋技术，发展近代化，成为推动明治维新的重要力量之一。也正因为这样的历史意义以及稀有的平城设计，佐贺城被列为日本百名城之一，是来到佐贺绝对不能错过的历史地标。米塔世界过后，我们就沿路返回到佐贺站，乘搭普通电车去往吉野里公园站。我们坐了大约10分钟的普通电车，抵达到了吉野里公园站。在车站这里有一间叫做 Yoshinogari Goen Eki Community Hall， 这里是可以寄放行李的地方，一个行李200日币，但只能寄放到当天的下午6点。之后我们就跟着指示牌前往到吉野里历史公园。吉野里历史公园是日本最大规模的泥生时代遗迹，总面积达117公顷，并被指定为国家特别史迹。吉野里历史公园一人的入门票460日币。一进入到园区，就会先看到壕沟、削尖木桩及围墙等重重防卫。而大门上方的鸟形木雕格外引人注目。这些木雕并非单纯装饰，而是根据泥生时代的考古资料复原而来。当时人们相信鸟是能与神灵沟通的神圣存在，常出现在重要建筑或祭祀场所上方。这些木雕象征对神明的敬畏，也代表祈求平安与丰收。
吉野里历史公园的由来可以追溯到1986年，当时在进行九州横贯自动车道建设前的地质调查时，意外发现了这片规模庞大的遗迹。经过一连串考古发掘后，证实这里是一处保存非常完善的弥生时代黄毫聚落，年代约在公元前400年到公元300年之间，也就是日本耕耘社会刚刚开始的时代。这片遗迹的发现震惊全日本，不仅因为面积宽达40万平方公尺，还因为这里拥有防御用的壕沟、高大的围墙与瞭望台、贵族居住的内郭，以及大量住宅、仓库和祭祀设施。可以看出当时已经有了阶级、有分工，甚至还出现了像城堡那样的聚落雏形。也因此有学者推测，这里可能是传说中的野马台国，或是与其有关的重要据点之一。公园里有些展望台是可以走上去看看的，贵族居住的住宅也是可以进去，在里面可以看到模拟以前的起居空间与古代生活用品。在公园里面还有许多一间间的茅草屋，都是可以进入参观哦。米塔世界，我们这次用了快1天走访了佐贺城与吉野里历史公园。透过这2个地方，我们能深刻感受到佐贺这片土地浓厚的历史气息。从江户时代过岛家的平城遗迹，到更早远在弥生时代的黄毫聚落遗址，2个景点不仅见证了不同时期的日本，也让我们更贴近这些古人曾经生活过的空间与故事。这里不只是静静摆放着古籍，而是可以实际的走进去，亲眼看、亲身感受的地方。而且佐贺城与吉野里历史公园都离福冈蛮近的，乘坐列车大约需要1个小时出的时间就可抵达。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观看。